我说中国什么时候强大了？中国人值钱了，中国就强大了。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这一期影片我将继续给大家分享中国民间声音。大家也都知道，900多万平方公里占地面积的中国，目前 GDP 占比全球第2，仅次于美国，而且比排在身后第3名的德国，也远远多出了10几万亿美元的国民生产总值。但为什么排在世界第2的这个国家，却远远够不到发达国家的门槛呢？请继续看刚才那位女士对此的看法。我说中国什么时候强大了？中国人值钱了，中国就强大了。有网友在留言区就跟我来一句话，说儿不嫌母丑，狗不嫌家贫。我知道你说的是什么，你不是就觉得国家祖国是你的母亲吗？这片土地并不创造任何的价值，真正创造价值的是这片土地上的人。政府是靠纳税人供养的才有的政府。如果真要是拿母亲养育孩子来做比喻的话，其实我觉得人民更是政府的母亲，因为人民劳动创造了价值，对吧？你消费你纳税，你挣钱你纳税，对不对？你买房子你有印花税，你干什么东西都有税，这个税最后供养了政府，供养了政府这些人，他拿着这些钱，他可以为人民服务。所以如果你要真是看说，谁哺育了谁，我觉得是人民哺育了政府，不是说政府哺育了人民。或者说咱不用在这个地儿上，咱就说这句话，儿不嫌母丑，你用的这个时节上也不太合适。为什么呢？什么叫儿不嫌母丑啊？我给大家举个例子，你看我妈在这儿跟我生活啊，前2天我还说她，我说你看你那头发赶紧染去，我让她染头发去。那你这么说，我让我妈染头发，是我瞧不上她吗？我嫌她丑？因为你关爱自己的母亲，你爱自己的母亲，你才希望她更好呢。你希望她好，你才能有的时候说句话呲她，你知道吗？说她啊，我希望你这样，我希望你那样，对不对？第2句话，狗不嫌家贫，我都不想说你，人是狗吗？为什么我们和普通的初级动物来比较，人类可以发展，就是因为人求上进，人有欲望，所以人类才发展，人类才有这么多发明，是不是？大家说，你教育孩子，你得跟孩子说，青出于蓝胜于蓝，对吧？爸爸妈妈住在单元房里，你有一天比我们强，你能买大别墅去，对不对？爸爸妈妈骑自行车，有一天你能买大汽车，开着汽车带我们去，是不是人有欲望？你对你的下一代都有期盼，你希望他过得比你好，这就是人，这是人的本性，人的欲望就是人形成的主要原因，知道吗？人没有欲望，那才叫反人类呢。人活得像动物一样，吃饱了挺好啊，就吃饱了。那你要吃饱了挺好，你跟那说句实话，你跟那狗跟那猪有什么区别？是不是？他能想着出国旅游去吗？他能想着没坐过飞机我坐坐吗？没开过车我学开车去，他会吗？他不会想。为啥？他是狗，吃饱混天黑，几百万年动物就是这么来的，所以动物永远是动物，但人不是普通的动物。所以呢，不要拿这个什么狗不嫌家贫来说了，谁不希望过好日子呀？对不对？最发达的国家的人，他也在中国，从小给我们的教育理念就是国家利益高于一切。那么我想请问，人民放在哪里了呢？或者说，我们根本就不是人民，而只是居民而已。而且我还想说的是，每个人的母亲只有一个，那就是生育自己的那一个。祖国则指的是你出生时候所在的国家或地区，并不代表它是你的母亲。在中国长大的人，其实很多都无法意识到这一点。依旧是以高楼大厦，也就是所谓的超现代化基建来等同于自己的生活。但是不好意思，这里面没有一块砖属于你，也没有一块瓦片是属于你的。真正决定你是不是发达国家的基本因素，就是看直观的收入和体面的工作，以及舒适的生活。那么接下来我要分享的第2个内容，就是缅怀给基本盘开智的头号封禁人物护城风。最近护城风正在日本给其他下祝福订单的网友拍祝福视频，请看甲哥的这则影片。就在过去1周，我起码刷到50条这样的视频。都是不同的朋友在不同的商场用同一个 BGM 拍的同一个类型的，貌似大家都在缅怀那一位故人。当然我先声明，那位故人呢，他肯定是有问题的，所以他才会被
禁止说话，他肯定有问题啊，这一点我们先明确啊。但是呢，如果当初是听了那位故人的话，其他的先不说，至少他们家选择的这些不锈钢产品，要么是山姆买的，要么是 MUJI 无印良品买的，要么是宜家买的。那我相信啊，当你把试剂点上去的时候，试剂不会变色。当你用那个枪打一下啊，打出来它就是304。我这个呢是闭着眼睛买的，你看我 IP， 我可以闭着眼睛买，没问题，对吧？咱们就说至少这一点，如果你当初听了犯过错的那位故人的话，你一家老小拿不锈钢做的菜，端不锈钢碗吃的饭，至少没什么问题嘛。同时啊，那些特别反对那位故人呢，甚至到现在啊，都还认为他就应该没，他没了非常棒的。我希望你们呢保持初心，不要选择山姆，不要相信宜家，也不要相信日本的 MUJI 无印良品，不要相信。一定要保持你们自己的初心，你就在网上买，你就买你相信的，肯定没问题的，你也不需要去检测，肯定没问题，放心大胆的往嘴巴里面吃，这一点至少你能做到吗？是不是？首先，认同护城风观点的人，说明大家至少在一定程度有着自己独立思考的能力，也是学会明辨是非。而从影片中可以看出，这位甲哥对于中国国内媒体行业的无奈。因为说真话需要反着来说，不然你的内容随时会被全网下架，而且就是一刹那，你的声音就会直接销声匿迹。同时，认可日本精工制造的产品，也绝对是有过真实体会的。因为中国制造的产品只能说是用价格内卷来赢得一部分市场，但质量真的有很多地方都没眼看。下一部分我要分享的内容是中国国内媒体又在脱离基层而发表了关于打工人现实的报道。各位，咱们来看新加坡亚洲新闻频道说了，新就业形态吸引中国年轻劳动者。为什么越来越多的中国年轻人被灵活工作所吸引呢？您看啊，这个灵活工作是什么呢？就是说可以灵活就业的这个岗位。你看啊，在中国新就业形态是灵活就业的一部分，涵盖范围十分广泛。你看看网约车司机，想干就干，不想干就休息，对不对？还有什么这个主播，自由创意从业者、远程开发工作人员，你看2.4亿的灵活就业人员，咱们中国啊，24岁以下的劳动者占这个灵活就业的一半以上。为什么年轻人会被灵活就业所吸引呢？主要是什么呢？时间自由，想干就干，自己都是老板，不想干，就可以休息。灵活就业多好啊！您看看啊，鼓励大家灵活就业啊。表面上这个是新加坡新闻的报道，但是能给中国媒体精心挑选放给中国人看的内容，其实毫无意外，这就是他们想要老百姓所看到的内容。因为在他们看来，中国大陆的很多年轻人就是喜欢这种灵活工作，但实际上是只能是被迫接受啊。我想给大家普及一下，在中国什么才算得上是灵活就业。首先，灵活就业的定义就是为了减少失业的统计，让数据变得不那么难看。所以那里写着的 2.4 亿灵活就业人口，说白了，绝大部分都是失业，而并非真的就灵活就业。其次，我要说的就是灵活就业工作时长，每周只需要你有劳动至少1个小时以上，你就算得上是灵活就业工作，就不会被纳入失业人员里面。大家听到这里肯定就会觉得灵活就业在中国肯定就是一个非常荒诞的东西了。好的，那么下一个我要分享的内容就是在中国最常见的打工人现状，请看这则影片的大爷是如何描述的。下辈子不再做人，当个富狗都也别当人，太累了。我做梦是最幸福，幸福啥都没有，太痛苦了。大夫，你感觉你的生活有幸福？站在地下是最幸福的时候，那个地方是我最向往的地方。不用吵架了，也不劳累了。大夫家几个孩2块钱儿，到现在没结婚。咋还不结啊？我一天才挣100多块钱，我房子也没盖，家里没房子，上哪里给孩子结婚？结不起婚。儿子这对他不结婚，你同意吗？孩子也这样想的，他自己养活我自己，怎么结婚吧？怎么养媳妇养孩子？有了媳妇孩子还跟他成对。大夫，你这天干活那么累，也有快乐的时候。
有快乐的时候，干点活回家喝点酒，养点睡觉，就这么简单。我为什么要挑打工人的真实感受来描述呢？因为像大爷这种类型的人，在中国才是普遍存在的形态，而那些整天开跑车、坐游艇、吃鲍鱼、龙虾的，根本就没办法代表中国普通老百姓最真实的一面。而这位大爷所表达的真实想法，最令人震惊的就是，宁愿下辈子当一只牲畜，也不当人，也可以说是不愿意再当一个中国人。而能让他想到幸福最佳的方式，居然是离开这个世界，这已经能够说明他对于现在的生活痛苦有多么的难以忍受，毫无对未来美好的憧憬。下一个内容我要分享的内容，则是关于目前中国畸形一般的就业环境，真实且有效。请看这个研究生影片所描述的内容。我每天都在勤勤恳恳的学习，我这样勤恳已经10多年了。可是现在呢，我却到了找不到工作的边缘。我能理解，我真的能理解，我能理解现在不好做，现在什么都不好做，我真的能理解。我能干什么呢？我只能愤怒，我只能愤怒自己的无能。可是不是说了吗？只要努力就一定会有回报的。我真的一直挺努力的。我考上了一个还不错的大学，我选了一个还不错的老师，连我的师兄都会跟我说：“小牛啊，你干的还不错。”可是渐渐的，我从师弟变成了师兄。面试官却对我说：“同学啊，你干的也就还不错。”你知道我多少次都想像爽剧的男主一样，我砰把门关上，我想不让面试官看着我潇洒的背影离去。可是我知道那是电视剧里面才有的东西。我知道，对不起，我需要继续找工作了。从他这短暂的1分钟自我描述，也可以看出来，即使你在中国勤勤恳恳学习，通过高考考到一个好分数，录取到一个好学校，但并不代表着你就能够找到一个好工作。如今的时代已经变了，那个通过读书改变自身命运、跨越阶层的时代早就一去不复返了。我觉得在中国这里上学，反而会被一句经典名言给洗脑了，那就是努力一定会有回报。如果说努力真的能带来回报，那么最努力的中国农民早就靠种地发大财。那么这期影片的内容我就分享到这里，谢谢你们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